職員溝通技巧專題培訓，2026年1月15日，30位宿舍職員齊聚一堂，參加由舍監馮 Sir 主講的溝通教學專題培訓。本次培訓以提升職員協作溝通效能為核心，捨棄枯燥理論，透過互動遊戲與實戰練習，在輕鬆氛圍中傳授實用技巧，為團隊協作築牢基礎。培訓依此，馮 Sir 滿面笑容地開場：各位同工，今日召集大家，唔係要講枯燥理論，係想傾傾職員之間溝通，無論日常協調定任務執行，溝通都係最關鍵嘅橋。他同步2項通知：上午11點至11點半為休息交接時間，護士因無特別事項不參加，並強調現場可自由飲食走動，旨在營造放鬆的溝通環境。台下職員好奇提問是否有遊戲環節，馮 Sir 當即宣布首個環節破冰遊戲天使與魔鬼回應挑戰，按照1、2步數分組後，一組扮演天使用正向語言回應，2組化身魔鬼以負向語調回應，2一對輪流參與。馮 Sir 給出情景題，同事負責的活動出咗紕漏，你會點回應？張姑娘以天使身份溫聲鼓勵：唔使急，我哋一齊睇下點樣補救。你之前都做過好多成功案例啦。李 Sir 則以魔鬼姿態回應：早話咗你計劃太草率啦，依家搞成咁，真係難搞。精彩演繹引得全場哄堂大笑。每輪結束後，眾人拍手投票認可優秀組合。遊戲結束後，負責宿生日常管理的陳姑娘分享感受：同一句話用唔同態度講出來，效果天差地別。做天使能給同事力量，做魔鬼則像打擊人，好唔舒服。馮 Sir 點頭讚許，呢個遊戲就係想讓大家體驗，回應方式直接影響團隊氛圍。面對工作失誤時，溝通態度至關重要。緊接住是第2個互動遊戲紙張折疊挑戰，馮 Sir 給每位職員發一張 A4 紙，要求全程閉眼，不准發問交流，並傳達指令。對折2次，撕右側角，再撕左側中間位置。對折1次後，撕上側左角。會議室裏只聽到紙張折疊與撕字的沙沙聲。結束後，眾人睜眼驚呼。每個人手裏的紙張形狀截然不同，有方形、三角形，甚至有撕出大洞的。前排黃 Sir 坦言，撕右側角時唔知係撕裏面定外面，冇得問就隨便撕咗。周姑娘也附和：我對折方向同其他人唔一樣，結果自然不同。馮 Sir 趁勢總結：同事之間溝通缺乏提問同確認環節，容易因理解偏差導致結果不一致。宿舍管理經常要傳達任務指令，今後講完一定要問你明唔明白，有冇唔清楚嘅地方，先有共識再執行，才唔會做白工。遊戲環節結束後，培訓進入核心理論教學。馮 Sir 收起笑容，認真講解同事之間溝通的關鍵，從來唔係技巧或內容，而係自身框架要明確傾聽重點，表達邏輯同傳達目標，先能做到有效溝通。他在白板寫下有效溝通5要素，並逐個詳解。第一，情緒共振，大腦對情緒的反應比理性資料快300倍，永遠先處理情緒再處理事情。第二，簡單總結，提煉核心資訊，唔好講廢話。第三，真誠，態度肯砌，唔好敷衍。第四，結論先行，先講核心結論再補充細節，提升溝通效率。第五，先事實後感受，客觀陳述事實再表達感受，避免主觀判斷。他以實例輔證，同事因任務繁重鬧情緒，唔好講大家都好忙，你忍下啦，而要先接住情緒。我睇到你今日做咗好多嘢，應該好攰啦，係唔係有咩難處？這就是情緒共振。隨後馮 Sir 補充關鍵技巧，傾聽時身體向前傾15度，顯得親和專注，要留意對方表情，
動作等非語言資訊，有時比講話更重要。仲要學會換位思考，體諒同事未講出口的需求。他特別強調，要杜絕指責、防禦、輕蔑、冷漠4種行為，呢啲會直接中斷溝通，破壞關係。若對方情緒激動，千萬唔好強行爭辯，先暫停溝通，給予冷靜空間，情緒平復後再傾。同時要建立溝通邊界，唔好過度深入敏感話題。理論結束後進入實戰練習，傾聽與回應挑戰。職員兩人一組分 A、B 角色。A 角色用1分鐘分享工作協作經歷 ，B 角色只聽唔講。其後 B 角色重述 A 的內容與感受 ，A 角色評估準確度。隨後交換角色。練習中，大家認真傾聽搭檔分享，有人講述合力解決宿生矛盾的溫馨時刻，也有人談及溝通不暢導致的協作難題。資深職員李姑娘分享，原來認真傾聽真係好難得。我搭檔講，佢負責活動策劃時，同事總中途提修改意見，令佢好為難，卻從未好好傾訴過。我重述之後，佢眼濕濕話，終於有人明白佢。那一刻真係好不感動。馮 Sir 因為回應，這就是傾聽的力量。團隊工作中，有時唔需要太多建議，只要讓對方覺得你被理解了，溝通就成功了一大半。本次培訓的重頭戲是分組指塔搭建挑戰。馮 Sir 將職員分為6組，每組5人，發放1盒 A4 紙與1卷膠帶。任務是15分鐘內搭建最高且能穩定站立30秒的指塔。特別規則是每個組員會抽到指定角色，且不能讓他人知曉。角色包括認同別人者、要別人跟自己想法者、默默地做者、凡事都反對者、協調者。遊戲開始後，各組狀況百出。第一組的凡事都反對者劉 Sir，無論同事提蝕紙筒做塔基，還是用膠帶固定4角，都反對。呢個方法唔得，紙筒太遠會塌，膠帶用太多，頂部會太重，導致團隊長時間爭執不前。第三組的認同別人者張姑娘，對同事提出的是三角形做支架、絲條狀編織等不同想法統一附和，令團隊思路不斷切換，遲遲無法行動。第五組的要別人跟自己想法者，李實堅持疊加層搭建，每層3張紙加固，不斷說服大家聽我的冇錯。而默默地做者陳姑娘則低頭按自己想法折紙條疊加，兩人動作不同步，塔身歪歪扭扭。與之相對，第二組因有協調者黃姑娘進展順利。當反對者質疑塔基用5個紙筒太浪費時，他提議不如先試用3個紙筒做塔基，不穩再增加，既節省材料又能驗證效果。大家覺得如何？面對要別人跟自己想法者執意剪紙條纏繞，他溫和建議，你嘅想法好有創意，不如一邊做紙條，一邊留幾人蝕紙筒，最後看哪種更適合做塔身。在他的協調下，團隊逐漸找到節奏，塔身穩步升高。15分鐘後，第二組的紙塔雖非最高，但穩穩站立超30秒，最終獲勝。分享環節異常熱烈，劉 Sir 坦言不斷反對真係會阻礙團隊進度。張姑娘領悟一味認同會讓團隊冇方向，適當提出自己想法更重要。李實感慨強迫別人聽自己的，可能會錯過更好的辦法。陳姑娘表示以後工作中應該主動表達想法，唔好默默做事。獲勝的黃姑娘總結，面對不同想法時，唔好否定任何人，要找到中間點，讓大家覺得意見被重視，先能齊心協力。馮 Sir 總結，呢個遊戲想讓大家體驗不同溝通風格對團隊協作的影響。日常工作中，每個人都有自己的溝通習慣，重要的是意識到自身風格對團隊的影響，學會調整，該傾聽時靜心聽，
該表達時清晰講，該協調時主動搭橋，才能讓溝通更順暢。培訓最後，馮塞進行整體總結。今日分享的核心就係3個詞：共鳴、傾聽、真實。職員之間的溝通冇固定公式，但有一個原則：先理解對方，再尋求被理解。工作中要透過日常互動累積團隊默契，多用共同語言減少理解偏差。希望大家之後多練習重複對方感受、先事實後感受等技巧，慢慢優化自己的溝通框架。話音剛落，會議室響起熱烈掌聲。陳姑娘激動分享：今日的培訓真係太實用啦！以前同同事溝通，經常一開口就講自己的想法，結果唔少爭執。以後一定會試用今日學到的技巧。眾多職員紛紛表示收穫頗豐，將把所學運用於今後的工作協作中。今次同大家講住咁多，喜歡我嘅影片，請俾個心心，加埋我嘅頻道，有新片會即刻通知你。拜拜。